喝油。润滑一下，打上标记，加进油了。控制不住，但也够脏。看刹车油，这1.2条油了。一级大众刹车油。找个加油头吧。看一下放完刹车油后的含水量，0.1。这是换黄灯液的专用工具。看这个。空调滤芯。最后再来个保养护卫。